哎，看一下这个智能门锁很特别，你看它平时的指纹锁了，你打了指纹，还要按下 handle， 就这样啊，按下 handle 才可以拉或者推开门嘛。这一款就不需要，你来来，我给你看一下啊。看啊，现在我指纹解锁，这样就直接开门了，是不是很神奇？你有看到我按 handle 来开门吗？没有，是不是？这款就是我们最新款全自动的 AI 智能门锁。如果你要买智能门锁的话，就一定要看到最后，看一下它里面有什么神奇的地方。Smart Lock 还有分成 Smart 和假 Smart。其实智能门锁呢，有分成真 Smart 的 AI 智能门锁和假 Smart 的方便门锁。那真 Smart 的智能门锁用的基本上都是全自动的锁体，解锁、上锁都是全自动。That's why 它的价格都会比较高，通常在3000多块以上。而假 Smart 的方便门锁，用的是普通的机械锁体，主要就是方便你进出，所以它不会注重太多 advanced 的功能， that's why 它的价格就比较便宜。来，现在我就跟你区分一下真 smart 的智能门锁和假 smart 的方便门锁的区别。那第一，假 smart 的方便门锁是半自动而已，你每次出门呢还需要 lift up handle 才叫做真正的上锁。这样平时啊，有时候你匆匆忙忙出门的时候，你哪里会记得门有没有上锁哦？真 smart 的智能门锁用的是全自动上锁，门一关就连那三个安全锁舌都会自动的弹出来，几方便，这个才叫做真正的 smart。 第二，假 smart 的方便门锁用的是机械锁体，每次你指纹后还要按下 handle 才可以把它的斜锁舌和安全锁舌收起来，这样你才可以开到门。那真正 smart 的智能门锁用的是智能锁体，所以你看啊，我现在打个指纹拉或者推就可以直接开门了，因为它的斜锁舌和安全锁舌会自动聪明的收起来，很方便。那就好像现在我们的电车，哪里还需要拿 remote 啦，按下才来开门，都是你的手摸一摸 handle 直接开门上车，几方便，这个才叫做真正的 smart。 第三点，假 smart 的方便门锁呢是没有 smart sensor， 所以啊，门有关还是没关好你根本都不知道。真 smart 的智能门锁就一定有 smart sensor， 门没有关好它还会发出响声来提醒你。那又或者是如果你要用手机来看一下它是开着还是关着都没有问题，这个才叫做真正的 smart。 这款终极版 X2 AI 有脑的智能门锁，你看一按连手把都不用按下去，拉下直接开门，然后门没有关紧啊，还会发出提示声，门一关自动上锁。不放心的话，你还可以通过手机的 apps 来看一下你的门是开着还是关着，所以这个才叫做一把真正的 smart lock。 买智能门锁一定要选不锈钢，现在我们做这新品 offer， 只需要用 X2 的价格就可以买到我们这款终极版 X2 AI 有脑的智能门锁，只限100套，马上 PM 我。还有迟些我们还会推出 M 系列超薄智能门锁，记得 like 我们的 Facebook Everest Smart Door Lock Malaysia， 我们还会有很多跟市场上不一样的创新门锁。